多全点的话，可能连这么点儿都没得看到你们。当初我的秘密武器，震动一下你的脑瓜子，好好的给你震动一下了。Thank you.
静下心了，那我们就要准备开始剧场环节了。大家多多关注一下我们管理九九哦，一定要多多关注一下九九哦。
你就是那个我们组织上上下下都在夸赞的那个传奇特工葛儿蛋，对吧？我是你的新上司，之前的那一位实在不幸告老还乡了，不过鉴于像你这样优秀的特工，组织专门为你配备了更加适合的领导，很高兴认识你。那先让我来简单的了解一下你吧，不需要给你新上任的上司介绍一下你有哪些过人的长处吗？虽然说组织上上下下都在传你的那些传奇的故事，不过我更喜欢你来给我介绍一下你都有些什么特长。开始吧，先从你最得意的技巧开始介绍。我当时看过你的资料了，据说当年你可是仅凭一己之力就从迪特的手中获得了我们垂涎了很久的辣条配方，这样才能让我们的红浪漫辣条得以上市。那你来好好讲一讲，你是怎么获得辣条的配方的？我记得你有一个特别过人的长处，尤其是对待对方的女特务。好吧，让我领教一下你的技能吧。我们只需要小小的切磋一下，我就能大概知道你的水平了。全世界的人都知道红浪漫特制辣条的配方是特别难得到的，所以说我特别好奇你获得它的办法。现在我要看一下当时你是多么精彩的表演才能够获得这个配方。你演示一下当时的情景，我来看一下你有什么不得了的地方。这就是你当时使用的武器，来，现在表演一下吧，武器我已经给你带来了，双枪会给出答案。开始吧。
愧是最强特工，开锁技巧堪称一绝啊。现在你要破译的是一个非常复杂的密码锁，能不能解开它就看你了。要是你可以成功的解开它，那我会好好的奖励你的。你想要的升职加薪，我可以立刻去跟组织申请一下。不过在这之前，你要先把这把锁打开了。继续吧，开始你的表演。错，这一项技能确实挺让我刮目相看的。我以为你和其他那些散养的特工一样的，都是徒有其表，败絮其中。没想到落寞的组织呢，居然还卧虎藏龙，有像一个你这样的优秀特工。好吧，那你现在跟我到二号房间来，当然是为了考验你在面对敌人的时候能不能从容应对了。你要知道，敌人可不会像我们这样好好的沟通，他们总是会对你使出各种各样的方式，只是为了从你的口中得到答案。为了防止这种情况的发生，那自然而然的，我要考验的是你的抗压能力了。二号房间会有很多的特殊细菌，当然我们是非常仁慈的组织，自然而然不会将这些残忍的东西用在普通人的身上。不过您可不是普通人，作为一名专业的特工，
这些考验对你来说应该是小菜一碟吧。那来接受第一项考验吧，这会让你的皮肤感到溃烂，甚至有一些奇痒难忍。不过你只要能坚持过去，那它也仅仅只是一个非常非常普通的惩罚了。Okay.